7月8日是中国农历6月初6，每年的这个时候，内蒙古自治区大青山脚下的野马图村都会举办圣水节活动。这项颇具特色的民俗活动至今已延续150多年，是当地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。当日，记者来到现场，与当地村民和游客一道体验了这场民俗嘉年华。记者在当天的活动现场看到，精神饱满的腰鼓表演，喜气十足的传统秧歌，以战船和武将为原型的跑旱船，与舞蹈融为一体的霸王鞭，旋转跳跃的空竹龙，这些由非遗传承人和社区乌兰木齐组成的民间社火巡演，让人们赞不绝口。得到观众的认可，演员们的表演也更加卖力。我们这次是第二届，参加了第二次了。今年我们这个团队被选上呢，我们所有的队员也都特别高兴，心情特别激动，把这个热情呢，就是带给广大的观众，振兴中国，强壮自己。当日活动现场还进行了蒙古象棋技艺、唐画制作技艺等非遗项目传习活动。如今的圣水节已发展成为以当地特色民俗文化为基础，与非遗文化传习、走西口民族融合文化展示、地方特色农副产品展示相结合的综合性民俗旅游文化项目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天的活动中还进行了马文化的巡游展示，吸引了不少目光。我是第一次来参加咱们这个圣水节的活动，感觉这个场面非常热闹，大家呢也对于我这个非遗这个项目呢非常关注，我希望呢以后多参加这样的活动，推广我的这些非遗产品。据了解，野马图村祖辈多为走西口而来的山西移民，这一地区常年干旱少雨，农作物生长困难，村民便沿袭了家乡山西晋中一带的习俗，在村中设置香案供果祭拜龙王。这一活动是中国农民生活的真实写照，反映了人们在恶劣的自然条件中渴望和创造美好生活的一种期盼。时至今日，沿袭了150多年的野马图圣水节，更像是一场老百姓家门口的民俗嘉年华，让不少传统民俗文化展现出独有的魅力。我们希望通过这一系列丰富多彩的内容，为我们市民朋友们呢，来打造一个更好的一个精神文化生活，同时呢，也为我们首府的一个文化创新做一份积极的贡献。